现在是2022年6月8号晚上的10点50。其实就像我只运动了，这样算起来，今天算起来第8天而已。其实我觉得身体的改变真的就蛮大的，因为今天也是我今天中午是在无锡，沙鹿无锡这边送熊猫，之后晚上我跑到市区，我们那区叫西台中，我去那边送，都是在下雨，但是呢，非常好，因为其实有差啦，因为我今天都有穿那个发热衣，那所以今天都没有那种要头痛的感觉。那比较特别的是说，我今天其实早上流一点鼻涕，我觉得这个也蛮正常的，每次醒来就是这样。但是后来就运动嘛，再来就是做桑拿，也没什么，就正常，没有什么状况。可是，在我去帮我外公买午餐的时候，我也一起买了我的。那时候不知道为什么吃了什么东西，还是喝了什么东西，突然鼻子就好像过敏一样，就一直流鼻涕，一直流鼻涕。我想奇怪，不太可能啊，所以我也不太清楚，到底是因为空气的问题，还是因为我那时候吃了那个东西是比较辣的，还是会让我鼻子有点痒痒的关系，所以我会觉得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就短暂的大概应该40几分钟吧，就是从我吃到我出门之前，出门之后还流了一下子。但是很快后来就没事了，所以但是什么原因还不知道啦。那今天我是吃了番茄蛋，还有辣子鸡丁，还有一个是什么？是冬粉，也没吃什么太多东西啊。什么原因还是不太清楚。这几天他皮肤过敏好像有点变得比较严重。那因为我昨天我在家里面平常就是专门就是把剩下的东西吃吧，因为家里总是会有人一直买，但是呢他总会忘记去吃。我就是专门呢，就是俗称的盆汤饭桶专门在厨余桶专门在把剩下的东西没人吃的吃一吃。刚好里面有个油饭，而且油饭里面有虾米黑逼啦。结果吃着吃着呢，我的手呢就过敏变严重了。黑逼是我绝对禁止吃的产品之一啊。上次吃那些虾子好像没什么事结果这次吃有黑逼而已，那个手的那个过敏今天痒的程度就变得蛮严重。所以在饮食方面呢，就算消除过敏基因那可能有些食物真的身体就是没办法适应，像那种不新鲜的海鲜，而且其实吃一些不新鲜的海鲜本身应该就对我们身体会产生负担。像我平常都会看一些一个 YouTuber 是叫博格医生吧，他有中文的翻译，我蛮喜欢看他的影片，因为我觉得他教学才是真正的医学，而不是那种被很多那种大财团绑架的医学而生产出来的医学指导方针这一些的。如果有兴趣，大家可以去看博格医生。所以今天嘛，身体都还蛮舒服的，没有什么不好的症状，除了皮肤痒之外，就是皮肤痒流汗的时候，有时候像我今天晚上帮我爸按摩的时候，就是在流汗因为可能跟过敏有关系吧，我整个皮肤就变得很痒。好，已经坚持8天了，继续努力。